大家好，我是多米多罗。之后发现那个吃美食的影片都很多观看数，所以我也想要来拍吃美食的影片，但是我又懒得出门，所以我今天就来模拟我吃美食的影片来给大家看。那么我今天来到了这个美食网站排名第一的烧肉店有罗尼库。我个人是很喜欢吃烧肉的，所以我很期待它到底有多好吃。看这个店的装潢真的是蛮居家的，真的让我有一种在家的感觉。那我很期待他们会上来什么肉。哦，来了来了，这是他们的名物，这个丝绸里脊肉。那我来烤一下好了，这个牛肉真的不用烤太熟，滋滋滋滋滋，哇，看这个肉在铁板上滋滋的样子，真的是很棒的光景了。烤一下就可以翻面了，啊，其实这样就算好了，但牛肉不用烤太熟，那我要来吃了。已经没有了，这个牛肉的甜味跟鲜味在我嘴里扩散开来，这简直是牛肉界的棉花糖啊！这太真的不需要牙齿咬，我再吃一片，好好吃哦！啊，那接下来他们上来给我的是这个厚切牛舌，那马上来烤一下。啊，滋滋滋，这个肉在铁板上滋滋滋的样子，真是也很棒的光景啊！啊，那翻个面，啊，滋滋滋，啊，好了好了，我要来吃，这个牛舌脆脆的口感吃起来真的很新鲜，每咬一次，这个肉汁都在我的嘴里扩散开来，再吃一个，好好吃哦。好，接下来他们店长说要上他们店里最厉害的东西啊，就是这个淋上松露的特上里脊肉的寿喜烧风。哇，我这辈子好像都没有吃过松露耶，到底是一个什么味道？先把这个蛋黄给弄开啊，再沾淋上去啊。这已经不是什么美味不美味的问题了，这已经超越了这个美味，来到了快感的境界。首先这个肉的这个美味经由这个蛋黄在口中炸开来，随之来的这个松露的香气从鼻腔喷出来，快要跟煤炭龟一样，真是太夸张了。好好吃哦。那么享受了这么多肉，他要给我上甜点了。听说他们不只是肉是顶级的，他们的刨冰也非常的厉害啊！来了来了，这是所谓烘焙茶口味的刨冰，听说很好吃呢。这个茶的香味，这个满意在我的口中，然后它不会太甜，很清爽，非常适合刚刚吃完一堆油油肉的口中。这个甜点的搭配真的是很厉害耶。饱了饱了，真的是大满足，真的是真的牛肉的飨宴啊，我一定还会再来的，真的谢谢谢谢店长，谢谢。那么大家有什么名店也可以推荐给我去品尝哦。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，再见。